惩戒法院的前院长李博道被指控说，在饭店的房间还有办公室对女部署多次的性骚扰。受害者的丈夫在脸书上 po 文说，李博道欠受害者一个道歉。而李博道神隐一个多月之后，终于发出了声明。他强调说，在得知消息时就像是晴天霹雳一样，要是当事人感到不适，他非常的抱歉，并且表达歉意，同时也坦然接受调查。惩戒法院前院长李博道爆出对女部署性骚扰，原定6月28号退休，却提前一个半月请辞。消息一出，不止司法界哗然，司法院也开记者会，而当事人也终于发出声明。李博道强调，请辞是因为健康因素，跟卷入性骚扰风波无关。但他得知消息后，有如晴天霹雳，还强调在公事上跟女部署有密切往来，若确实让他感到不适，他深感抱歉以及遗憾，还说坦然接受调查，负起责任。同学要记得，人生不要太一帆风顺，有挫折才能造就精彩丰富的人生。受害人的丈夫则在脸书发文确认李博道至少四次在饭店房间以及办公室性骚扰，还说老婆半夜会在客厅发呆偷偷落泪，李博道至今仍欠当事人一个道歉。至于外界质疑司法院长官之案，受害人丈夫也回应，当下时任司法院秘书长林辉煌鼓励对李博道提出告诉，还说这种人应该下地狱，因此强调感谢秘书长的拯救，让受害人相信这个世界还有正义。惩戒法院院长李博道。司法界前高层卷入性骚扰案件，外界都在睁大眼，要看司法能否保护受害人。记者陈长、杨文豪台北报道。